家人们，谁懂啊？为公司啃下千万大单，我喝到胃出血被抬上救护车。当我攥着皱巴巴的医药费单据和客户吃饭的发票，满怀欣喜地敲开老板办公室的门时，结果老板连单据都没碰，从抽屉里抽了本公司章程，啪拍在桌上。小泽啊，职场要懂规矩，你这饭钱超了预算3倍，医药费更是没先例，报不了。我顿时脸一黑，还没好利索的微又一阵剧痛。这操蛋的职场有必要让我整顿一下了。当他的面，我一个电话打给客户，张总，之前签合同吃的那顿饭，公司不给我报，所以咱还筛一下吧。客户也痛快，刚挂电话就把餐费全转给我。敷衍，不用 A 了，那顿饭算我请的，合同作废。我操，你他妈还想不想干了？你这个月工资没了，立刻给老子卷铺盖滚蛋！看他一副疼得心直滴血的样子，我畅快一笑，随即开始给他科普龙国劳动法。根据劳动法第47条，无故辞退员工且未提前30日通知的，公司需作出2N+1的赔偿。我在公司5年，平均月薪10万，请问王总，105万的赔偿何时到账？王多鱼脸皮一阵狠抽，整个人像头暴怒的狮子，气得咬牙切齿道：西泽，你小子诚心跟老子作对是吧？王总，请注意你的言辞。哼！怒笑声后，王多鱼脸色瞬间恢复正常。小泽啊，我刚才说的都是气话，别放心上，没你事儿了，走吧。刚回工位，就感觉几个同事看我的眼神有些古怪。哟，我们的大拿回来了，咋不多住几天院？带病工作可很容易猝死的，这是为了多赚钱，连命都不要了。他家该不会是农村的吧？还有个好赌的爸病重的妈等用钱呢。听着几人一通阴阳怪气，我正纳闷他们是不是吃错药了，就看到王多鱼在公司群里刚发的一则公告：全公司能力最强的人就是小泽，呼吁所有人今后都向小泽学习。我脸色骤然一冷，好一招捧杀！紧接着王多鱼又召开全体员工大会，会上对我一通表扬，简直都要把我捧到天上。小泽啊，能者多劳，去野山乡做市场调研的任务就交给你了。野山乡因环境恶劣，蚊虫极多，在全龙国都是大名鼎鼎。我沉声道：王总，野山乡根本没市场可言，有没有市场不是你说了算的。王多鱼打断我：公司这是在给你正常安排工作，差旅费公司也会全报，合法合规。如果你不想干，现在就可以提离职。众人一阵幸灾乐祸。提离职不可能的，既然对方想和我死磕，我接招便是。到野山乡的第一天，因山路崎岖我崴了脚，脚踝肿得老高。第二天因水土不服胃病复发，可乡卫生所的条件差得可怜，我险些没死在那儿。最终历尽千难万险完成工作，灰头土脸的刚回公司，正赶上财务部发工资条。我这月总计干了800多万业绩，按比例绩效应该有8万多，可工资条上却只有少得可怜的1800块底薪。怒火直冲天灵盖，刚冲进王多鱼办公室，就见他正拍着卫东肩膀一通鼓励：小东，你这月拿了12万绩效，好好干，下月争取拿20万。明白了，这是把我的绩效全算在别人头上了。最操蛋的是，这人还是我徒弟。王总，我拼死拼活1个月，你却让别人摘果子，你良心？没等我说完，卫东先不干了：西泽，就算你是我师傅，也不能这么欺负我吧？那些单子全是我主导签下来的，你只不过露个脸，还想跟我争绩效？短短2句话，却像是刀子般狠戳进我心口。半年前他老娘病死，他一个刚入职场的新人，穷得连丧葬费都出不起，还是我拿钱给他，现在却被刺我，被我无比心寒的眼神冷冷盯着。卫东脸上没半点愧意：呵，你别这么看着我，不就是仗着之前垫付了我妈的丧葬费，就一直觉得我欠你的吗？说着掏出钱包，拿出1沓钱甩到地上：老子现在有钱了，今后咱俩亲，可别再拿师傅的身份道德绑架我。而后又对王多鱼一通表忠心，才跟哈巴狗似的弯腰离开。王多鱼背着手来到我面前，一口烟吐我脸上：老子的公司这么大，离了谁都赚。说完转身就走。我当即给我那坐拥千万粉丝的网红女友发消息，在得知我最近的凄惨遭遇后，女友暖心回复：亲爱的别生气，有我呢。你这些天在公司争取多搜集些材料证据，我负责在网上曝光这个黑心老板，咱俩联手组一个整顿职场的最强 CP。我心头一暖，有柳如烟帮忙，这事儿可就容易多了。快机会就来了。周5下班前，王多鱼站在门口：最近业务量大，所有全员至少加班4小时，并取消周末假期。他刚走，办公室内就一片怨声载道：又加班，还让不让人活了？我都答应周末陪女朋友吃饭逛街了，这次在10月他都要和我分手了。加班也就算了，还不给加班费，连调休都不让，我现在都加出3高来了。他王多鱼倒是滋润，开着他的大宝马，拿着咱创的收益区潇洒泡妞，真不是东西。等卫东和南艺这2个王多鱼的狗腿子走后，众人又都看向我：小泽，前几天我们说话有点难听，你别介意啊。是呀，我们也是现在才反应过来，王多鱼是在故意整你，我们都看不下去了。之后又提议我做整顿职场的先锋，我没拒绝，让他们配合着录下几段控诉王多鱼的视频。柳如烟的效率很高，第2天一早，一条名为黑心老板谋财害命还我健康和血汗钱的视频就登顶热搜榜首。
公司楼下也聚了不少网红和记者，有几人还拉起横幅，抵制黑心老板，还我职场一片清明。很快，王多鱼就匆匆跑下来了。你们这样做已经严重影响到我们企业的正常运营，还给公司造成不可挽回的重大名誉损失，这可是违法的。王总也知道违法吗？一个女记者立刻跳出来，把话筒举到王多鱼面前。那你长期逼迫员工无偿加班，还经常克扣员工绩效等行为，是不是违法的？现在80%以上的年轻人都处于亚健康状态，就是因为像你这种黑心老板太多，何止是健康问题堪忧，你们公司还有很多员工反映，因被你强制加班，连谈恋爱的时间都没有。我国如今结婚率、生育率持续低迷，网小说你是自私自利，网大说你就是祸国殃民。众人骂声一片，王多鱼气得浑身血液仿佛都涌到脸上。你们少在这儿胡说八道，都还没搞清楚事实，就偏听偏信网上那些来路不明的视频，这是你们作为媒体人的严重失职。这时一个网红立刻凑到他面前。王总，你是说热搜榜首那条视频是假的吗？当然是假的，这是有人故意带节奏，恶意抹黑我。西泽，你说是吧？迎着他机遇喷火的目光，我大大方方地站出来。众目睽睽之下，你还想抵赖？你觉得有用吗？随即义正言辞地对记者道：视频里那些控诉王多鱼的同事，现在都在现场，你们可以随便拉出几个，做一段现场采访。我话音刚落，还不等记者有所动作，视频里闹得最凶的钱姐就立刻跳出来：假的，我视频里说的话都是假的。我心头一凛，满脸错愕地看着对方。钱姐，昨天最先提议让我做整顿职场急先锋的人就是你吧？你现在背刺我？胡说！钱姐指着我鼻子怒道：是我和你玩真心话大冒险输了，你就逼我照你设计好的台词说的。你明明是先说好就只是随便开个玩笑，没想到你竟偷偷录下视频，还借此污蔑王总。你们说是不是我说的这样？视频里的几人立刻点头，一脸悲愤道：小子，平时看你挺单纯一人，没想到你心肠竟如此歹毒。早知道你小子这么阴险，昨天我宁可绕着公司大楼裸奔10圈，也绝不说你那些台词。众人纷纷倒戈，舆论风向也随之骤变，立刻就有不少记者、网红把我团团围住。请问你把你老板黑上了热搜榜首，居心何在？你和王总之间到底有多大的仇，多深的怨，竟能让你做出如此丧尽天良的事？人群中的王多鱼咧嘴一笑：小亚，和老子斗，玩不死你！我深吸一口凉气，正要说话，柳如烟就气冲冲从人群中挤了进来。西泽，你太过分了！就算你是我男朋友，也不能未经我允许就私自登录我的社交账号，发布不实视频呀！你想置我于何地，我都可以告你了。全场立刻炸开了锅。柳如烟继续道：为了点鸡毛蒜皮的小事，你就这么报复王总，你真是够了！分手吧！一个和柳如烟相熟的女网红立刻问：如烟，你说的鸡毛蒜皮的小事是指什么？柳如烟脸上怒色更重。之前他因业绩好，就一直续开发票，点高价烟酒等各种花式捞黑钱，还总迟到早退。王总发现后也没和他计较，只是让他以后注意。之后他就一直消极怠工，还要求王总把其他人的业绩算他头上。王总拒绝了，他就怀恨在心。全场一片哗然，很快我就被如潮的骂声淹没。一个记者蹙眉大喊一声，又把话筒递到王多鱼面前：王总，你们公司的风评一直不好，我们报社还收到不少举报你严重违法劳动法的匿名信，这些你作何解释？不等王多鱼开口，卫东立刻就跳出来：都是这个王八蛋搞的鬼！我之前是他徒弟，一直跟着他，亲眼见他收了好多次我们竞争对手的大红包，对方还私下许诺他只要把我们公司搞臭，就给他副总职位和千万年薪。说着，还从手机里翻出半年前我给他的2万转账记录，那是我给他老娘办后事的钱，如今却成了他嘴里的封口费。那些匿名举报信也都是他指使我写的，当时我一个新人，害怕他的淫威糊涂就范，之后良心发现，他就开始各种整我，还让王总把我的业绩全算他头上。不过说到后面已是声泪俱下，看得我都想现场颁给他一尊奥斯卡小金人。那记者眉头皱得更深。你的意思是，有关你们公司在业内的传言和之前那些举报信上的内容都是假的吗？当然是假的。没错，是他在污蔑王总。一众同事纷纷义愤填膺的仗义直言。都别说了。王多鱼忽的厉喝一声，下一秒竟扑通一声跪在我面前。不等我反应过来，他便沉声开口：小泽，你对我怨气这么大，肯定是我有些地方做的不周到，别再闹了，有什么话咱回公司关起门说，免得让外人看笑话，算我求你，行吗？轰！众人情绪瞬间就被引爆。王总，你没错，你快起来！你一个良心企业家，绝世好老板，凭什么跪他一个职场刺头？无数镜头瞬间对准王多鱼，还有记者情绪激昂的评价王多鱼这一跪，堪称职场的最美一跪。呵呵呵，我冷笑一声，鼓掌道：王总，戏真好，戏瘾应该过足了吧？那我就再放2段视频，请大家一起品鉴一下。品鉴个屁！你这坏种又想做什么妖？王总对你这个叛徒都能如此放低姿态，你还贼心不死，还是不是人啊？我没理会卫东，自顾自地打开笔记本电脑。当放出第一段视频后，对我的如潮怒骂声瞬间消失，全场一片死寂。视频背景是皇家7星酒店的一间豪华大包厢，王多鱼把所有员工都召到那里。听说你们刚在公司录了视频，要联手西泽那小崽子，掀起一场整顿职场的网络风暴是吧？老子发工资养你们，你们却想害老子，良心都被狗吃了是吧？一个新人壮着胆子道：王总，话不能这么说吧？
我们和公司是相互成就，而且我们反映的情况也都是事实。强制加班没加班费，还不能调休，这都什么年代了？我们总不能为了那几两碎银，把命都卖给你吧？王多鱼神色一转，突然笑着连连点头。好，说得好，既然有问题，那就要解决。抬上来！一声大喝，卫东提着2箱钱进来。这里是400万，足够补你们之前的加班费了吧？看到钱，众人眼都绿了。紧接着，王多鱼又丢出一记超级糖衣炮弹。我即将成立一家新公司，第一股东是龙国4少之一的秦少，我可以允许你们入股。闻罢，众人呼吸都开始粗重起来。秦少的大名可都听过，有他那大富豪的爹的无尽资源加持，新公司想不赚钱都难。粗略算了下，第1年分红就能回本，之后每年分红至少会是你们本钱的2倍。不过天上不白掉馅饼，我要你们明天配合我演一出戏，背刺西泽，把它彻底搞臭，在彻底消除公司之前的负面风评，树立起一个光辉伟岸形象，干不干？这时众人对视一眼后就齐齐点头，干！一石二鸟，王总真高。可笑西泽那愣头青竟还想和您碰，简直不自量力。视频结束，所有镜头又都对准王多鱼。王多鱼额头青筋狂跳，跳脚怒喝：假的，视频是假的。钱姐等人也都立即附和：没错，这视频肯定是西泽伪造的，根本没这回事。没关系，一个女记者提议道：把视频拿去鉴定一下，很快就会有结果。不用鉴定了。柳如烟这时又站出来，痛心疾首道：西泽，你简直卑鄙到了极点。半月前，你让我给你介绍几个编程大神，说是想学编程，我还纳闷你一个销售怎么突然对编程感兴趣了。没想到你为了黑王总，竟如此处心积虑。这视频一定是他花高价让那几个编程大神伪造的，和真的无异，根本鉴定不出来。一众媒体人都皱起眉，满脸狐疑。呵呵，别急，还有个视频没播呢。我哼笑着看向那些同事，眼神中满是戏谑味道。等第2段视频播出来，如果你们还说视频是假的，我西泽当场倒立吃翔。说完，就在王多鱼无比阴沉的目光下调出第2段视频，点击播放。视频背景还是一样的包厢，时间则是在上一段视频散场的1小时后。秦少那70多个煞笔牛马们全入坑了，没想到竟从他们身上一共炸出来5000多万，看来我之前对他们还是太好了，一个个的小金库里有这么多钱，真是可恶至极。秦少坐在王多鱼对面，此刻一脸阴鸷，骂咧咧道：要不是我爹找回新儿子了，本少也不至于沦落到和你个小老板联手做局。断亲的事估计很快就会被爆出来，你也早做准备，赶紧跑路吧，否则那些沙比牛马肯定会和你拼命。王多鱼咧嘴一笑：您提醒的是，等我明天收拾完一个和我作对的小崽子，立刻就订机票开溜。反正我这公司在业界名声都已经臭透了，倒闭前再狠捞上这一笔也足够养老了。视频结束，全场死寂，除了我，其他同事的脸色都已一片惨白。满头冷汗的王多鱼和其他人全都在发愣，感觉三观都好像被彻底炸裂，久久回不过神。这么操蛋的事，真的是人能干出来的吗？我轻咳一声，冲那群同事拱手道：姓秦的小子估计现在已在去国外的飞机上了，我替他感谢各位，毕竟他一个丧家犬，今后的潇洒生活可全靠你们这一波的资金了。同事们瞬间回过神，无尽的怒火也都被我这2句话彻底引爆。王多鱼，我操你妈！难怪你昨晚急着要让我们凑钱打给你，原来是和一个野种做局，要把我们坑得倾家荡产。岂止是倾家荡产，我说的80万里有一半还是借的高利贷，他这是要把老子害得家破人亡。立刻还钱，否则我们把你告到牢底坐穿。王多鱼笑得嘴角都快要裂开，旋即眼神一狠，擦了把额头冷汗，喝道：还钱？还个屁！昨天晚上你们可都签了合同，这次投资盈亏自负。话音未落，钱姐瞬间红了眼，嘶声大叫着就冲过去，朝着王多鱼的耳朵一口狠咬下去。哎呀！王多鱼疼得滋哇乱叫，没一会儿的功夫，半个耳朵就被咬下来，一边骂一边和钱姐打成一团，那狂暴狰狞模样和刚才一脸诚恳的最美一对时简直判若两人。老娘和你拼了，大家一起弄死他，害我们家破人亡，你也别想好活。几十个同事嘶吼着一拥而上，场面一片混乱，堪称大型惨案现场。警察很快闻讯赶来，算是救回了王多鱼半条命。同事们即便被拉开，情绪仍完全失控，不停和警察叫嚷：拉我们干嘛？我们才是受害者，像他这种谋财害命的万恶资本家就该死，我们是在伸张正义。一名记者闻言冷哼道：之前你们不还和他沆瀣一气，说热搜榜首那段视频是假的吗？真的，真到不能再真。王多鱼他不只强逼我们无偿加班，还动不动就巧立名目克扣我们绩效和奖金，就连很多差旅费、请客户吃饭的餐费都是我们垫付的，我有视频为证。看着众人争先恐后的亮出视频证据，一众记者连忙举起相机一顿狂拍。紧接着之前骂我的几个网红看了我一眼，正色道：楚先生，对不起，实在是王多鱼之前戏演得太好了，我们才误会了你。现在看来，整顿职场集先锋之名，您当之无愧。王多鱼看着如众星捧月般被当成英雄的我，气得老脸一红，当场狂喷出一口鲜血。真没想到，老子竟会栽在你这么个愣头青手里。那2段视频，你到底从哪儿搞来的？我回忆冷笑，想死个明白吗？镜头又全对准我，我理了理一脸，淡声道：其实吧，我也是和龙国4少一个级别的富二代，只是我跟我家老爷子一直不对付，所以从未借助过家里的资源。刚毕业就选择离家一人打拼。皇家7星大酒店是我家开的，
你在我家地盘上针对我搞阴谋，你说你是不是作死？轰！全场再度炸锅，同事们面面相觑，再看向我的眼神中立时多了几分羡慕和恭敬，其中反应最激烈的当属柳如烟。亲爱的，一把拉住我的手，一边不停地用她胸口蹭我胳膊，一边嗲嗲地开始撒娇。对不起嘛，人家也是被你那些丧良心的同事带节奏了，偏听偏信，一时糊涂才。话没说完，王多鱼就哈哈颠笑起来。你现在竟然还妄想和他复合，想屁吃去吧！人家堂堂一个顶级富二代，可看不上你这么个墙头草。西泽，你还不知道吧？近半年来你给老子卖命，而老子却一直在偷你家。柳如烟脸色一白，气急败坏骂道：“你胡说！闭上你的臭嘴！”王多鱼也不废话，直接把手机里大量的照片、视频公之于众，全都是柳如烟和他合照，尺度之大，再度震碎众人三观，令柳如烟也体验了把社死的酸爽感。小半年前，老子就打赏了10来万，他就主动爬上了老子的床。虽说在你手里，但你这顶级富少宝贝了这么久的女人早被我玩过了。这么一想，不亏。王多鱼那魔性的大笑声，在我听来格外刺耳。之前我还纳闷，王多鱼怎么会撂我先机，柳如烟刚才倒戈的怎么会如此果决？原来这两人一直在我眼皮底下和他搞奸情，还不等我动手，就见一人突然冲开警察的防线，拾起地上一块砖头就狠砸在王多鱼头上。王多鱼，你个王八蛋！之前威胁我背叛我师傅也就算了，竟还给我师傅戴了这么久绿帽。我这当徒弟的，今天就替我师傅狠狠出这一口恶气，老子砸死你！叫骂着又举起砖头，这次还没落下就被警察及时制住。师傅，对不起，看在我一时糊涂，之前被他逼得实在没办法的份上，求你原谅我吧。我一脸冷肃的缓缓吐出一个字：哼。去你妈！目前问问你那死去的妈会不会原谅你？闻罢，卫东顿时面如死灰，垂头耷脑的被警察带走。柳如烟又跪着凑过来求我原谅，我连踢开他都嫌脏了些，直接向警察来了一波举报，最终以作伪证诽谤罪把他送走。闹剧结束，王多鱼也被抓走，且判决很快下来，因涉嫌严重违反劳动法，长期对员工进行人格侮辱，非法集资且金额巨大，被判踩缝纫机20年。至于公司并没倒闭，被我以极低的价格收购下来。收购当天，一众前同事全都聚在公司外面，并没进去，一个个满脸羞愧的看着我，想求我原谅，毕竟都已被骗得倾家荡产，甚至还背了债，要是再丢掉工作可真没法活了。我和他们对视良久，忽的一笑，颇有点江湖一笑泯恩仇的味道。过去的事谁也别再提了，公司歇业3天进行大整顿，之后你们正常上班。众人先是一愣，继而又惊又喜道：“您真不怪我们了？我没那么大度，怪还是要怪的。只是在我看来，员工和公司是相互成就的共生关系，谁也离不了谁。公司这么一大摊子，要是把你们都炒了鱿鱼，重新招聘实在太麻烦。而我又是个讨厌麻烦的人，所以你们今后就努力工作，好好表现，全当忏悔赎罪吧。”好，楚总您放心，只要您还愿意给我们一口饭吃，我们甘心加班加到死，不要加班费，您就瞧好吧。如果我今后业绩不达标，我就跪在您面前抽自己耳光。我一阵无语，都打住，把我当王多鱼了是吧？钱姐，这2天你就出一套公司新规，在原有5险的基础上再加1险1金，把原来的单休改成双休，并规定原则上不允许加班，如果实在需要加班，加班费定为5倍工资，并额外发放2000元补助奖励金。随着我公布出一条条新规，众人全都听傻了，待回过神来，立刻就一窝蜂高呼楚总万岁。看着他们发自内心的笑脸，我也会心一笑。自此往后，我愿为全国过亿员工谋福利，也给所有企业家做一个标杆表率，还职场一片清明，从我做起。